别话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话题比谁站得高看得远。在草地上冒出了一组小蘑菇，小动物们在蘑菇上面蹦蹦跳跳，一只刺猬蹦到了最高点。我们在底部先画出小草地，在草地上冒出了许多的蘑菇，小蘑菇有高有矮，有的胖胖的大大的，有的瘦瘦高高的。在这只蘑菇上面蹲着一只小松鼠，它正仰着脸蹲在蘑菇上，它的手里抱着一颗坚果，它的屁股后面有大尾巴。然后我们把蘑菇贴完整，在旁边有一只矮矮的小蘑菇，小松鼠准备把它的坚果送给谁呢？原来在最高最大的蘑菇上面有一只小刺猬，远处的风景太美丽了，它舍不得下来，小松鼠也想到上面去看一看，于是它把自己心爱的坚果送给它。小刺猬蹲在最高的蘑菇上面，蘑菇有高有矮，就像小台阶一样。我们在蘑菇上面添出花纹，在天空中我们添出云朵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给这幅画涂上颜色吧。一只红色的小松鼠，我们用朱红色涂出小松鼠的头和身体。棕色的小刺猬，我们用浅棕色涂出小刺猬身上的刺，再加上一些深棕色。黄色的头，用橙色勾出边线。接下来我们涂这些小蘑菇，橙色的蘑菇又瘦又高。粉色的蘑菇像一把大花伞，我们用深粉色把蘑菇装饰好。一颗带着斑点的绿色蘑菇，加上棕色的斑点。小松鼠蹲的蘑菇是土黄色的，加上黄色的斑点，黄色条纹形状的蘑菇看起来很特别。最边上是一颗红色的蘑菇，加上浅棕色的条纹。我们用深绿色画出底部的草丛，土黄色的小坚果，加上一些棕色。接下来我们用绿色涂出底部的背景，再加上浅绿色，最后我们涂出蓝色的天空。加上浅蓝色。好了，比比谁站得高看得远，我们就完成了。这是贝尔的世界，喜欢我就订阅关注我哟。